聪明人和白痴。人类的智力和行为模式常被认为是先天基因和后天环境共同作用的结果。然而，在日常生活中，我们的思想和认知往往深受周围人的影响，甚至会因为身边人的存在而发生巨大改变。人聪不聪明，往往取决于离他最近的人。这种现象不仅影响个人，也反映在人际关系、社会结构和历史发展中，成为塑造我们命运的重要力量。智力的波动受环境与人的影响。打个比方，假如你现在很聪明，但我安排一个蠢货在你身边，让你天天跟他聊天、吃饭、共处一室，甚至生活起居都离不开他。他不断向你灌输他那套愚蠢的思想，你可能一开始会抵触，但随着时间推移，你的思维可能会潜移默化地受到影响，变得迟钝，甚至接近他的水平。这并非你自愿，而是因为长期的洗脑效应在起作用。这种现象可以追溯到心理学中的社会同化效应。当我们长期处于某种环境或与特定的人交往时，往往会不自觉地采用对方的行为模式、语言习惯，甚至思维方式。特别是在亲密关系中，这种影响尤为显著。这也是为什么孩子的成长环境、朋友的选择以及职场同事的素质会对一个人的成就和智慧产生巨大影响。历史的教训：古代君王与奸臣小人。历史上无数的案例证明了近朱者赤，近墨者黑的道理。古代君王虽然贵为一国之主，智力和才干常常超群，但他们却屡屡因为身边的奸臣小人而误国丧命。例如明朝的崇祯皇帝，因为长期受到太监与奸臣的误导，最终导致亡国悲剧。这并非他愚昧无知，而是因为他无法摆脱身边小人的长期洗脑与操控。这类悲剧的背后揭示了人类的一个弱点：没有任何人能完全抵挡住身边人的长期影响。不管是善意的引导还是恶意的操控，当这种影响深入我们的思想时，我们往往会不知不觉地被改变。人际关系中的洗脑效应。洗脑这个词听起来似乎有些危言耸听，但实际上，我们每个人都在接受别人的洗脑。从孩提时期起，我们的价值观、道德标准和行为规范便是通过父母、老师和社会环境的灌输建立起来的。长大后，朋友、伴侣、同事等身边的人继续影响我们，塑造我们的思想和行为模式。因此，关键在于你能否选择对你施加影响的人。假如一个聪明人能长期接触智慧高超、有见识的牛人，那么他的思维和能力将被不断提升。然而，这样的关系并不容易维持。牛人通常有自己清晰的价值观和追求，不轻易接受与他人深度交流。这也是为什么聪明人往往朋友越来越少，甚至越来越孤独的原因。牛人的孤独，智慧的代价。牛人之所以孤独，是因为他们对周围人的影响力过于强大，而能与之匹配的人少之又少。在这种情况下，牛人宁愿选择独处，也不愿与无法带来积极影响的人相处。这种选择虽然保护了他们的思想纯粹性，但也让他们缺乏能与之共鸣的伴侣，最终陷入孤独。牛人的孤独还有另一层原因，他们的目光往往超越普通人，对未来的洞察力和对问题的深刻思考，使得他们难以找到思想频率相同的人。在这样的情况下，他们可能更倾向于把时间花在学习、创作和实现自我价值上，而不是消耗在无意义的社交中。如何选择身边的人？既然我们的智慧和思想深受周围人的影响，那么如何选择合适的伙伴、朋友和同事，就成为一个至关重要的课题。以下是几个建议：一、选择积极向上的伙伴。与志同道合的人交往，能让你的思想和能力获得提升。这些人可能是你的良师益友，甚至是你的竞争对手，他们的存在能激发你的潜力。二、远离消极和有害的人。如果身边的人总是抱怨、不思进取或有负面影响，应该尽量减少与他们的接触，避免被他们的情绪和行为所牵连。三、保持独立思考。即使身边的人很聪明，也要学会保持自己的判断力，避免完全依赖他人的思想。只有具备独立思考能力，才能真正掌控自己的命运。四、不断学习与提升。当你不断提升自己时，你会吸引同样优秀的人进入你的生活。学习是打破环境限制、提升自我的最佳方式。结语：人类是社会性的动物，
我们的思想和行为无可避免地受到周围人的影响。聪明人之所以能保持智慧，并非仅仅依赖自身的能力，而是因为他们懂得选择身边的人，并不断提升自我。相反，当一个人被愚昧的环境和人群包围时，他的智慧也会逐渐被抹杀。因此，每个人都应该警惕洗脑效应，选择积极、有智慧的人作伴，并时刻保持独立思考。只有这样，我们才能在喧嚣的世界中保持清醒，在人际关系中找到真正的价值与意义。